爆款封面一键生成，海量 AI 创意工具帮你成倍提高工作效率。设计师如何使用 AI 工具快速搞定工作？那就试试这款搞定 AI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于白白，欢迎来到3分钟学 AI 系列教程。今天要给大家推荐的呢，是一款设计师们不能错过的在线 AI 设计工具——搞定 AI。拥有超多实用工具，能一键生成各种设计物料，妥妥的设计师摸鱼神器。输入搞定.com 进入网站，你会发现它原本就是一个功能强大的在线设计网站，里面有海量的设计工具和素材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行业或者需求快速定位到所需的模板或者素材。不过如果你早就厌倦了这种传统的找模板做设计的工作方式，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讲到的搞定 AI 一定是适合你的。我们点击 AI 创意工具右边的查看全部，在顶部可以看到 AI 设计、AI 绘图、AI 文案3大主要工具分类，点击进去就可以使用了。比如我们接下来点击 AI 设计，就会跳转到新的页面，在这里你可以按照你的需要，利用 AI 一键生成封面、主图、logo、人物宣传等等。搞定 AI 会根据各个行业的风格分类，以帮助你快速生成指定的内容物料。比如说你想生成一篇网红同款的爆款小红书封面，只需要在这里找到你想生成的风格，大字封面、人物封面、插画封面、图文封面应有尽有。比如我们这里选择一个人物封面，进入设计页面后，把主标题、副标题写好，再上传一张人物图，点击开始生成。很快，一系列高质量的封面就生成出来了。找到你最喜欢的，可以直接下载导出，或者是继续编辑也可以哦。或者你还可以用它来一键生成电商主图、电商海报、行业 logo、视频封面，甚至朋友圈营销的私域宣传物料也能生成。比起传统的使用 PS 制作，一键生成也太省事了。当然，如果你不希望做出来的东西太模板化了，我们可以点击左边的第二个图标绘图，进入 AI 绘图页面，用 AI 画出更多个性化的素材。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，例如动漫、CG、3D 盲盒等的风格。选择好自己想要的风格后，在创意描述对话框中输入关键词、句子，也可以添加参考图片，或者是选择你想要的图像控制方式，确定好图像比例、画质、生成图片数量，最后点击开始生成。等待一会儿就能生成对应的图像了。当然，你也可以使用下面的 AI 素材功能，点击素材，在这里可以输入你对素材的描述，或者点击高级创作进行更精准的操作。选择你想要的素材类型，书写描述，选择比例，最后点击开始生成，就能生成出透明背景的图片素材了，是不是非常方便呢？封面做好了，图片素材也有了，那标题和文案怎么办呢？接下来点击文案就可以进入到文案生成页面，可以看到页面已经根据不同的工作和社交需求分好类了。例如小红书风格的标题文案、公众号文章、短视频脚本等等，通通都可以一键生成。直接对号入座点击，在对话框中输入具体内容或者关键词，点击开始生成，就会生成出你想要的文本了。可以看到啊，搞定 AI 工具的功能非常全面，无论是对于自媒体人还是职场人、设计师都非常的友好。看到这里，如果是想要提高工作效率、告别加班、拥抱自由的小伙伴们，可以赶紧去尝试一下搞定 AI， 偷偷卷起来了。